来，有位飞友来告知怎么它会转，但是机子飞起来就一直自旋左自旋，但是他发现一个问题，他转螺旋桨的时候，齿轮没跟着转那这个时候大概就是什么情形？跟你讲，这里有一个螺丝，你放松有可能对岸在阻力的时候，它这边有一个平面，看一下它有平面。你这颗螺丝如果是锁在这个圆弧上，一直脱离了，它会滑脱，导致它跟着一起转，它不跟着转，那这台机子就无法飞了然后你这个螺帽这里螺丝这里一点螺帽要放进的时候，你要找这个平面的时候放好就这样子把它放进去看着对准那个平面再把它锁紧有没有锁到你就放松一点点就知道了，它不能全部转过去，不然你如果锁到那个圆弧的地方你放松一点点，它直接就转过去了它就会直接就滑脱转过去。你这个样子然后把它锁紧这样子就能改善可能原因之一，机尾锁不住OK。